东风天龙 KC 载重拖车，基于平台化、系列化、模块化的设计理念，充分发挥军品传统优势和民品成熟技术优势，打造的一款军民融合车型。该车为8乘4驱动模式，采用东风自主研发的龙擎第11发动机，额定功率324千瓦，符合国6柴油排放标准。该车采用东风天龙 KC 标准顶排版，全幅可翻转驾驶室，使用电人液压翻转机构，配备电动门窗及中控加遥控门锁，座椅采用气囊减震，配备带冷、暖风功能空调，准成人员3人，配备前后下防护。整车外形尺寸为11250乘2550乘3350毫米，有效中载尺寸为8500乘2500毫米。底板采用花纹板，7道纵梁结构，框架及骨架均采用强度大于等于510 MPa 巨型管。尾部加装机械式手动弹簧爬梯，并附带工具箱，可降低故障率，确保高可靠性，可以应对高温、低温、涉水等环境。全车可按照国家消防救援车辆外观标准涂装颜色。该车还配备随车工具1套及同型号胎1个。如需咨询此车型，请关注湖北越野专用车。